陈玄，今天刑满释放。5年前，我被全家人逼着顶替弟弟入狱。只要你愿意进去，我就答应你跟白薇薇的婚事儿。陈玄，无论多久，我都会等你回来的。在监狱里面，我受尽欺辱，却意外觉醒，龙脉传承。大爷今天就给你洗个澡，让你凉快凉快。将军，一舞权谋，商战，世间百计，我瞬间顿悟，融会贯通。从此，我成了这监狱里真正的无冕之王。5年间，我闻声故就遍布全球，各行各业的龙头老大都得尊称我一声我今天出狱，家里人不来也正常，但是薇薇怎么没来？喂，这3个亿给你了。3个亿，买你1条命，你亏了。没事，给你的你就拿着，这些钱应该足够你一个乞丐好好生活。你的好意我心领了，但是这些钱你不如拿去看病，以印堂发青，气息短促。如果我没看错的话，你活不过3个月。你怎么会知道？喂，你胡说什么呢？小姐好心帮你，竟然咒他，赶紧拿着钱滚蛋！我不但能看出来，我还能治。把手给我。小姐，我们快回家吧，老爷已经把3位神医都请到家里了。你把我们家小姐怎么了？我们家小姐要是有一点闪失，我跟你没完！我在给她治病，是你打断了我的。谁知道你会不会看病？跟我回柳家，万一小姐路上有什么情况，你脱不了干系。走。3位神医，你们都是整个大夏赫赫有名的医者，我求求你们，一定要帮我救下我女儿，我将感激不尽。刘老爷，您放心，我们3个这一次准备的很充分，一定能够帮助柳小姐治好病的。那就好，请。奇怪呀，这刘小姐体内纠缠已久的寒毒，似乎已经被人消解过半了。确实，寒毒消退了大半，但还没有根除，但已经缓和了不少。你们在路上是不是遇到什么高手指点？难道是他？刘老爷，
不管怎样，这柳小姐病情已经缓和，正好可以用到我们3个人精心研制的九阳回春丸。此丸用100年的火灵芝至阳至刚，一定能够彻底清除柳小姐体内的寒毒。那好，请。我劝你们别给他乱喂药，他现在身子虚得很，那药性子太猛了，跟火上浇油差不多，会出人命的。这里哪里轮到你来说话？我们3个人行医几十载，难道不比你懂？刘老爷，这是干嘛呢？穿这么破的，该不会是要饭的吧？小兄弟，我女儿的病就不劳你费心了。完了，脉象全乱，六小姐没救了。萱萱，我的女儿啊，你要是有个3长2短，爸爸怎么活呀？长得这么好看，心地也算善良，就这么死了，可惜了。行了，别好了，我能治。猖狂！柳小姐现在已经这样了，除非是传说中那个龙首亲历，就是华佗在世也救不了了。没错，龙属大人在医术、军事、科技、经济、娱乐等数十个行业里翻云覆雨，一手遮天。如果让龙首大人为柳小姐治病，一定是药到病除。那我去哪儿可以找到他呢？找不到了，刘老爷，准备后事吧。他现在快不行了，你到底愿不愿意让我给他治？你治病，你懂医术吗？好，你来治，不管结果如何，我都给你1000万。流氓，你敢欺负我家小姐！怎么会？刘老爷，这哪里是治病，这分明是耍流氓！让他治。但愿我的选择没有错。当然是给你治病了，感觉怎么样？胸口暖暖的，很舒服。脉象平稳有力，这怎么可能？我看看。哎呀，这简直是奇迹呀！小姐体内的寒毒完全都被清除了。我来看看。你到底是什么人？连我3大神医都治不好的病，竟然让你3分钟解了！一个普通人罢了。神医，你是我柳家的大恩人呐，刚才多有得罪，还请见谅。谢谢你，救了我。这1个亿，您务必收下。另外，再赠你50%柳家的股份。还有我这女儿，以后就是您的人了。不用，钱财这种东西，我不喜欢。至于柳小姐，不好意思，我已经有未婚妻了。此子深不可测，看来是位大人物，今海要变天了。
大人，给白小姐的万亿聘礼已经准备好了。干得不错。微微从小就在陈家长大，聘礼直接送到陈家就行。等我收拾完东西，就带她一起离开。到时候，我要让她成为全世界最幸福的新娘。是。在干什么？你瞎啊？看不见？白薇薇，我是因为你才心甘情愿的替我弟弟去顶罪的，你居然骗我！陈璇，你好蠢！当初是我嫌你天天缠着我，所以才和浩哥故意设计让你入了狱。其实根本没死人，白白坐了5年牢。现在应该清楚你在我心里的位置了。知道了，狗屁不是。陈兄，薇薇现在已经是我的女人了。哦，对了，忘了告诉你，我已经替你品尝过薇薇的味道了，很润，很有滋味。你狗东西，你敢打我？该打！真是婊子配狗，天长地久。我以前全那么眼瞎，看上你这种贱人。陈璇，你敢骂我？你有什么资格啊？你还敢动手打陈浩？你是不是怀疑了？住手！远，犯了天了，一回来就打你弟弟。坐了5年牢，别的没学会，学会动手了，真是养不熟的玩意儿。我的亲生父母是谁？你胡说什么？你就是我亲儿子。只有龙族的血脉才能生出身怀龙骨的孩子。我让人查过了，陈国栋和陈母都是普通人。话我不想重复说2遍。我是出狱了，但是我也能把当年替罪入狱的事说出去。你的宝贝儿子坚持多久？混账！居然敢威胁我们！让你顶罪是看得起你，是你的福气，不然你以为能在陈家白吃白喝这么多年？算了，反正他也没用。至于你亲生父母，我不知道是谁，我只知道我是在路边捡的你。这些家族的其他人都知道。看来线索断了。陈璇儿，你还真是可怜呀，一直都在被人抛弃，可能命中注定吧。也是他没有本事，你现在连陈浩的一根手指都比不上，你根本就配不上。你们一家人还真是蛇鼠一窝，让人作呕。这5年，你们是不是还以为我还是当年那个任你们拿捏的陈璇？你们知不知道我到底是？就算你把天捅一个窟窿，在我们眼里，你不过还是那个得依靠着我们陈家施舍才能勉强过活的底层人。行了，你呀也别活在自己的幻想里了。知道我们攀上了多大的关系？龙首大人听说过吗？他已经看上了我和薇薇。他怎么可能知道？龙首大人可是云端上的大人物，军事、医药、科技，所有领域的规则都是由他制定的。他创造了神龙殿，那可是各国元首挤破头都想去朝拜的圣殿。而这样的大人物，已经给我下好了聘礼，让我来迎娶我的薇薇。你的意思是说，龙首替你准备的聘礼，让你娶白薇薇？正是，而我们的婚礼将会是京海100年未有的盛事。陈雪儿，到时候你可一定要来参加我的婚礼啊！我要让你好好看看我是怎么把你踩在脚底下的。陈璇啊，我们也不想欺负你，要不你跪下磕3个响头求我们原谅，不然小后有龙首大人撑腰，弄死你，而不是一句话的事。对呀，哎，好哥哥，快跪下磕一个吧，来吧！让我磕头，你们也配？以前是我眼瞎，错把榆木当珍珠。从今天开始，我们断亲。
总有一天我会让你们跪在我面前磕头求饶。断心，陈玄，要是没有陈家养，你恐怕连路边的野狗都不如啊！就是，等到聘到了，我儿子就是人上人了，弄死你，那不就像捏死一只蚂蚁？是吗？我很期待。敬礼到。一重聘礼，千年昆仑雪参一株，价值300万；二重聘礼，千年昆仑帝王绿红纹雪玉镯，价3000万；三重聘礼，环太平洋12大港口永久通航证契书，管控整个东亚海运命脉，价值7亿。天哪，这肯定是龙首大人给微微送的聘礼，这也太贵重了。白小姐，这是大人为您准备的聘礼，请你过目。青鸟大人，您太客气了。不辞辛劳，送来龙首大人为我准备的聘礼，怎么还称我为大人的？你算什么东西？这些东西你也配？青鸟，你这难道不是龙首大人为我准备的聘礼吗？青鸟大人，你是不是搞错了呀？你凭什么这么对我儿子呀？你算什么东西？龙首大人的名讳你也敢提？滚开！大人，属下奉命，3样聘礼已带到。大人，哎呀，青鸟大人，他只不过是一个刚刚出狱的劳改犯，您贵为神龙殿特使，怎么称他为大人？都撤了吧，他们不配。陈玄，你凭什么？这可是龙首大人送给我的聘礼，你一个废物说撤就撤，你算什么东西啊？放肆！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站在你们面前的陈玄大人，是我神龙殿唯一的主人。不可能，他只不过是一个刚刚出狱的劳改犯。那是龙首大人，那可是让各国元首都敬畏的存在，怎么可能是一个劳改犯？就是，那少在那装什么鬼了？你是在质疑我，还是在质疑神龙殿？难道这真的是龙首大人？不见棺材不落泪。这些年你们把我送去监狱，不就是盼着我死在烂在里面吗？可惜呀，你们送我去的是地狱，却意外让我觉醒龙脉传承。你们口中那个翻手为云覆手为雨的大人物，就是你们亲手毁掉的陈玄。放屁！妈，你别被他骗了，这个青鸟他肯定是假的，他肯定就是在演戏。他要真有那么大的本事，他能穿着这破烂回来。对，老哥说的对，陈玄，你别想骗我，找死！算了，我懒得陪你们玩，1分钟，只要1分钟，我就会让陈家消失。陈玄啊，你是装逼装上瘾是吧？你知不知道现在陈家是多大的体量？100年的基业，哪是你一个蝼蚁动动嘴皮子就能撼动的？无知小儿啊！到现在还敢嘴硬，我看你就是欠打！好可怕的眼神，感觉像在看一具尸体。启动黑金计划，做空陈氏，快！王秘书啊，快说。陈总，完了！4大核心合作方同时宣布永久终止合约，集团股价瞬间崩盘，我们对不胜力量狙击了。慌什么？启动天盾计划，那可是我花了2年专门打造的反收购系统。立刻！天盾系统在3秒前已经被破解了，不只是国内，我们在海外的所有产业资金全都被狙击了。陈总，我们已经破产了。爸，怎么了？这是你做的？仅仅用了30秒，就毁了我陈家100年基业！啊！不，这绝不是巧合，他就是龙首大人。
玄啊，我们错了，我们好歹养了你20年，求求你放过陈家。错了，你们只是怕了。小璇，其实我一直心里还有你，你还是爱我的，对不对？那让我们重新开始吧。闭嘴！我当初最大的愿望就是出狱后娶你，可你是怎么对我的？背叛、算计、羞辱我！你这样的女人，怎么有资格靠近我？陈璇，你别给脸不要脸，错过我，你找不到比我更好。谁说没有？哎，这号称金海第一首富的大美女柳家大小姐，她来咱们家了是吧？陈璇，如果你愿意，我柳冰璇愿意嫁给你。上聘礼。第1礼，定制版劳斯莱斯龙影，全球仅3辆。第2礼，金海云顶山庄1号别墅，占地10亩和俯瞰全城。第3礼，柳氏集团全球无限额黑卡，资金随取随用。云顶山庄，那是金海龙脉上的宅子，还有那无限额黑卡，柳家这把半个家底儿都掏出来了。你们白家敢动我柳家认定的姑爷，从今天起就等着被逐出金海吧！完了，这家全网。龙殿特使许天风，许大人的。许天风，那可是神龙殿内务总管，地位仅在季大长老之下。这样的大人物怎么会亲临我们陈家？白小姐，徐某特来给您送礼了。给我送礼吗？正是，您被龙首大人看中，前途不可限量。我作为龙殿特使，当然要来祝贺您了。这是东海1000年夜明珠，更是我徐某的信物。日后谁见了它，便如见我徐某本人。白小姐若有任何吩咐，我许家上下唯您是特。哎，好，谢谢，我来。哇，天哪，这可是神龙殿内务信物啊！微微啊，你的半只脚已经踏进了神龙殿了，地位都可以跟各国要员比肩了。对，我来替你收着。许大人，刚才这位柳家大小姐扬言要灭了白家，你说该如何处置啊？柳家，我知道，金海首富有几个臭乡罢了，论权势，还轮不到他们说话。传我令，即日起将柳家踢出金海4大豪门之列，冻结其半数产业，再让柳家老祖宗自费修为来我龙殿外跪满3日，然后大胆！我柳家岂是你想灭就能灭的？柳大小姐，我可是神龙殿的人，我说能灭就能灭，是吗？区一个龙殿的小特使，你很猖狂啊！你算个什么东西，也配再次指手画脚？徐大人，您不认识他？他刚才可是口口声声说的明明白白，我可是龙首大人。他龙首大人？哈！你们莫不是都疯了？龙首大人身份何等尊贵，怎么会穿成如此？你好大的胆子，竟敢冒充龙首！看你这找死！龙首大人是那位传说中的龙首。小姐，他若真是龙首，陈家岂会只是中等富豪？这姑爷怕是不太诚实。你还没看出来，这个家根本就不欢迎他。既如此，何必示远？那您的意思是？别插话，接下来看着就好。听见了吗，陈兄？许大人都说你是假的了，别再演了，再演下去还有什么意义？井底之蛙，许天风，你不认识龙首大人，难道你也不认识我青鸟？我管你是谁，龙殿的规矩，认牌不认人。想证明他是龙首大人，简单呀。把龙首大人的信物至尊龙牌拿出来瞧瞧，若拿得出来，我许天风当场跪地请罪；若拿不出来，哼，冒充龙首，罪当万死。好，但愿取出龙牌时，你不会后悔。请吧。
白可能遗落在监狱里了。不在吗？我看是根本没有吧，小子冒充龙首，按律当诛。我看谁敢！我现在就联系店内取龙牌来。还想叫救兵？没门！白薇薇，你太过分了！如果陈玄真的是龙首，你想过你的下场吗？下场？许大人刚刚都说了，他是假的，你却说他是真的，愚蠢！等我成了龙首夫人，你们两个我一个也不会放过。到时候要杀要剐，还不是我动动手指的事？去取。是。慢着！哎，让他去取。不过我只给半个时辰，时辰一到，若不回来，小子，我就把你大卸8块，扔进衡沙河喂鱼。反正你早晚都要死，还不如跪下来好好跟我求饶，到时候我还能饶你一条狗命。我可是龙首大人看上的你，你招惹不起。薇薇啊，以后飞黄腾达了，可别忘了我们陈家。我们打小可是把你当亲女儿带的啊！是啊，薇薇，以后我们陈家还要靠你帮衬帮衬了。薇薇，你真要嫁给龙首大人啊？陈浩，要以大局为重，薇薇有更好的选择，那是我陈家的福气。浩哥哥，你放心，就算我跟了龙首大人，也绝对不会忘了你。以后你有什么忙，我还是会帮你的。得了吧，龙首大人怎么可能看上你这样水性杨花的女人？怎么着，也得是像柳家大小姐这样又漂亮又知书达理的。如果他真的喜欢我，那我嫁给他也是极好的。够了！半个时辰一到，我看你的同伴是弃你而逃了吧？来人，把这个小子的手脚打断，扔进衡沙河喂鱼。我看谁敢！我是柳家大小姐柳冰璇，动他就是与整个柳家为敌。放肆！区区柳家也配与神殿作对？陈玄，你不是喜欢他吗？那我今天就成全你们这对亡命鸳鸯。许大人，把这个柳冰璇给我一起干掉。好，既然白小姐看不顺眼，那就杀。区区一个柳家，我许剑锋还得罪得起？杀！哦，他们可是武道巅峰，怎么可能连你一招都抵挡不住？雕虫小技！别动！陈玄，你要想让他活的话，就给我乖乖站在原地，不许动！陈玄，别管我！放开他！你们到底想干什么？陈玄，你他妈算个什么东西？你现在只要乖乖的站到这儿，让老子打上3关，我就可以考虑让薇薇放了他。不然的话，我就当这个面儿，让我的兄弟把他给办了。baby， 无耻！多谢夸奖。怎么样，好哥哥，快选吧！是想当个缩头乌龟看场大戏呢，还是乖乖的跪下来求我打你呀？你以为你是谁，还没资格威胁我。你要敢打老子，都给我进来！我就不相信我这么多人打不过你一个，今天就是你的死期，给我上！住手！我看你们谁敢动他！神龙殿总指挥莫云总督，大人，您怎么来了？
总督大人，您是来给我送礼的吗？滚！混账东西！你知道你面前的是谁吗？真是活得不耐烦了。大人，您是不是误会了？这小子就是一个冒充卢准大的骗子啊！我们正准备收拾他呢。混账！如果不是青鸟大人及时找到了我还不知道你在金海给我捣上这么大的乱子。你是不是想让我们龙殿金海所属都给你陪葬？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龙首大人龙牌在此，还不下跪！不可，这绝对是假的！是真是假，轮不到你来指责。许天风，滚上来看清楚！这是真的至尊龙袍，龙首大人饶命！哎，小玄，哎不，龙首大人，是我有眼无珠，您就看在我养育您20年的份上，您就饶过我们吧。是啊，我们真的知道错了。哥，对不起，我可是你弟弟啊！我错了，一切都怪我，我不是人，我猪狗不如，一切都怪我。你怎么打我骂我都可以，但是别拿走我又要的一切。现在才知道错了，可惜晚了。从今天起，全行业撤销陈、白两家的所有合作，你们破产了。不，陈璇，你以前对我最好了，什么都愿意为我去做，你不会这么狠心的，对不对？你带我走，以后我什么都听你的。行了，别装了，你不配。哎呦，轻点！属下就先告退了。龙殿金海总督办事不力，致使大人受辱，属下恳请大人降罪。算了，这件事儿怪不到你头上。起来吧。真没想到啊，龙殿集团内部竟然生出了蛀虫，看来是时候该亲自去清理门户了。属下立刻去安排最高规格的仪仗，恭迎大人回殿。不用，给我安排一个普通的职位就好了。我倒是想看看集团里面到底还有多少搅屎的。是，夫人，属下先行告退。夫人，我还不是。没事儿，他叫的也没错。等处理完集团的事儿，我就会以最高的规格与你结婚，到时候你就是全天底下最尊贵的新娘。好，我等你。不愧是龙殿，还挺气派的。你他妈眼瞎呀！啊！您这屁股上了，想死啊！你很猖狂啊！你不知道老子是谁呀？你是刚来的保安是吧？老子告诉你，老子叫方文杰，这龙殿集团10%的股权是我家在控股。小子，这辈子见过这么多钱吧？还他妈敢让我！方总，他是新来的同事，不懂规矩，还不快给方总道歉？要是我不到呢？还是我？
开除啊！老子他妈要打死你！我告诉你，你今天要是不跪下来给老子磕头道歉，我就废了你这双腿。是我惹于俊杰，你惹不起他，再这样犟下去，会连累家里人。我道歉。不用，他惹不起我。给脸不要脸是吧？给我摁住了！住手！方文姐，你干什么？这不是咱们金海的第一大美人柳大小姐，怎么想通了？愿意嫁给我了？你他妈的反了天了是吗？给我出开！你嘴巴放干净点，立刻向他道歉。道歉？我他娘的管他是哪根葱的，装的跟个臭乞丐似的，也他妈配我道歉？叶文轩，老子今天把花给你放在这儿，你今天呢，要是陪老子喝几杯，高兴高兴，嘿，那老子要是高兴的话，今天这个事儿啊，就不叫事儿了。要不然的话，老师一个响指就能让你们柳家彻底覆灭。英姐，我要让你天天在床上给我当奴隶，我看你他娘的还装什么清高！放肆！你敢！我柳家屹立金海100年，其实你想动就能动的。凭我一个人肯定是不行啊！但是你可别忘了，我背后那可是龙殿，灭你一个区区豪门，那也不是弹指之间的事儿啊！你要是敢动他一根手指头，我要你的命！真他妈是反了天了！给我上，弄死这个财主！躲在我身后，别跑！住手！方文杰，你放肆！你知道站在你面前的是谁？我操！放肆！你他妈的不就是龙首旁边的一只鸟吗？你他妈装什么呢啊？跟我大呼小叫的！我现在命令你立刻跟老子跪下来道歉！老子动用股权的能力，连你一块他妈的给收拾！怎么回事？在公司大厅喧哗吵闹，陈浩提头。郑督大人，您来的正好。这个新来的臭保安竟然敢顶撞我，胆大包天！我要求他必须跪下来给我磕头道歉，否则……你的意思是你让他给你跪下来磕头认错？当然。真没想到刚来就收到一份这样的大礼，看来这龙殿内部还真应该好好清理一下。你个小杂种，你装什么装啊？你以为总督大人会为了你一个小瘪三来收拾我呀？方文杰，你被开除了，现在给我立刻滚出龙殿！你说什么？总督大人，你真要为了这个屁股开除我？凭什么呀？龙首大人，他不是一个臭保安吗？他怎么可能是龙首啊？龙牌在此，谁敢造假？龙首大人，我错了，我求求您原谅我。我们方家可是持有龙殿集团10%的股份的。龙首大人，我爹是公司的元老，他为公司流过血流过汗的呀，您不能为情允许就开除我呀！看来你爹他真是老糊涂了，连你这样的人都送进龙殿了。他以为龙殿姓方吗？方文杰，你结党营私，私吞公款，这些事我们早都已经查清楚。你能有今天的下场，完全是咎由自取。你那个爹呀，他自身难保，你以为能保住你？听好了，柳冰璇是我女人，谁要是敢惹她，我绝不轻饶。即日起，柳家成为龙殿座上宾，而你还有方家即刻起永久剔除。柳小姐，我求求你，你帮我说句好话，柳小姐。
完了，全完了。我第一次见到你就知道你绝非池中之物。冰玄和你两情相悦，我是100个赞成。女儿，你的眼光比为父要强啊！婚礼想怎么办？直接和青鸟说，我一定要让你成为全青海最幸福的新娘。哎呀，说什么呢？我爸还在呢。陈玄，我错了，我后悔了。喂，我们已经结束了，走。好，陈玄，这是你逼我，开始行动。冰玄在哪儿？你还有闲心担心别人呀？先担心你自己吧。你害得我被赶出京海，像条流落街头的野狗一样。今天我就要新账旧账，跟你一起算。就找一个人来赌我。陈浩，你不是忘了我的手段，还是说现在穷的都倾其相样了啊？嚣张，知道他是谁吗？铁拳的雷克斯，他可是国际刑警通缉单上的重要人物，一双铁拳打死过地下拳王，有他在，今天你死定了。小子，我要把你全身的骨头一根一根的统统碾碎。怎么可能？一鞭子，我的手就废了。我最后问你，柳冰玄到底被你们弄到哪儿了？白薇薇，你知道绑架柳氏大小姐的后果吗？闭嘴！后果？要不是你，陈轩怎么可能抛弃我？你说，要是把你这张漂亮的脸蛋儿划花了，他还会不会多看你一眼？雪，都怪你这个混蛋，害得老子被家主除名，一无所有。陈玄不是把你当得很宝贝吗？你说，等会儿他来了，我当着他的面亲自把你给卖了，他还狂不狂啊？别！等陈轩来了，你们两个一个都好不了。他来，老子请的可是国际通缉犯铁拳雷克斯。我估计这小子现在应该是大街上的一具尸体了吧？哥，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你饶我一命吧。我说，刘冰玄在西郊码头3号飞机仓库，都是他们干的，你饶我一命吧。跟我走，要是敢骗我，绝不饶。还想跑？贱人！我现在就杀了你！先别急啊，你知道的，我一直都喜欢柳大小姐。这样，她本来也是要死的，要不让我先？好啊，正好我把它录下来，当做送给陈玄的大礼，他一定会激动的发疯的。那可太好了！你要干什么？别过来！你要是敢动我，柳家不会放过你们的。陈玄，柳家，你就别指望他们了。他们要是能来，早来了。你呀，就死了这条心呢。都给我住手！
陈玄，你怎么找到这来？陈玄，国际通缉犯，他都没有拦住你啊！快放人吧，把他放了，我们打不过他。不行，我好不容易费尽心机把人抓回来的，怎么可能说放就放？陈玄，我命令你立刻把陈浩给放了，要不然我们现在就杀了他。陈玄，不能放，他们不会守约的。闭嘴！陈玄，我再给你一次机会，现在立刻恢复陈家、白家两家在京海的一切，让我们重掌权势。我们可以考虑原谅你之前所有的。喂，这都什么时候了，先别说这个了。原谅我，我陈玄要踩死人，从不会给第二次机会。立刻放了冰雪，不然就废了他。放人，放他们人啊！不能放！要是放了他，我们什么都没有了。他妈的，不就是玩个女人吗？有什么了不起的？你凭什么开除老子？陈玄，你害得老子被家主除名，一无所有。现在陈家已经被破产了，白家也差不多了。你是不是应该跪下来给我们磕头赔罪呀？没错，你让我们生不如死，我们也不会便宜了你。喂，你都对得起我吗？你对得起我父母吗？你可别忘了，你从小可是吃我们陈家饭长大的。少废话，我这也是在帮你。陈玄，我要你立刻恢复陈白两家在京海所有的势力与地位。现在马上拟意见，向整个京海市发布通告。陈玄，别听他的，他们不会守约的。好，只准叫青鸟一个人，多一个人，我立马划他的脸。这是龙电集团最高等级的正式文件公章，陈白两家的股权控制回来了。好，现在赶紧把我们集团的所有流动资金秘密的调向我们的海外账户，趁他们还没有发现，我们赶紧走。对呀，有了这笔钱，够我们在国外潇洒几辈子了。什么京海，什么龙电，都这样鬼去吗？现在立刻放了陈浩。不，陈玄，不能放陈浩，他们不会守约的。好，交换，你们放了冰雪，我就把陈浩还给你，1换1，公平交易。行啊。baby 居然背后偷袭！没事吧？我没事，他们太下作了。偷袭？这他娘的叫逼迫验账！陈玄，你以为你救得了他呀？老子告诉你，这仓库现在都是老子的人。现在陈白两家已经崛起了，外边也全都是我们的人，你们都玩完了，是吧？真的，来人，快进来！人呢？你是指外面那些杂鱼？3分钟前已经清理干净。不可能啊！你们怎么可能这么快？蠢货！就算公司给了你们，你们的权利也是控制在我们手里。你们别得意，等我大哥到了，你们一样玩完。我大哥他可是恶人岛的霸主，那个岛上关着的可全都是十恶无赦的凶徒，他是那里的王。不错，而且他身负龙族血脉，可是万里挑一的天子。龙族血脉，有龙族血脉的人，不是亲人就是同源一支的强者。难道他和我的父亲有关系？敢威胁大人，找死！不急，等等。听说有人在这儿欺负我小弟，有本事滚出来！就你小子敢他妈动我的人！龙大哥，就是他，他不仅害得我们一无所有，而且还口出狂言，说您不过就是
海边孤岛上一个土鳖头子给他提鞋的我。对，大哥，他还说什么恶人岛霸主，那不过就是一群臭鱼烂虾凑的窝，他随便动动一根手指就能把岛平了。龙爷，他这哪是把您不放在眼里啊？他这是打您的脸呢！你小子，你猖狂啊！你知不知道我他妈是谁？你信不信我把你捏碎了，丢到海里剁碎了喂鲨鱼啊！放肆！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站在你面前的是龙殿的主人龙首大人。你要是还想活命的话，就立刻跪下道歉。龙首大人，你骗鬼呢？谁不知道龙首大人纵横各界，翻云覆雨，怎么着也是个深不莫测的传奇方爷。就你一个毛都没长齐的毛头小子，还敢冒充我偶像？你当老子是傻子呢？哦，对了，我差点没发现，这还有个极品。小子，我给你个机会，你把这小美人让给我，或许我可以考虑给你留个全尸。你动他一根头发，我保证你见不到明天的太阳。别怕，有我在。龙大哥，你看他们都死到临头了，还在这卿卿我我，根本没有把您放在眼里。您今天要不好好把他们收拾一顿，您这恶人岛霸岛霸主的威名往哪放啊？说得对，别说老子不给你机会，你现在跪下来磕3个响头，再学3声狗叫，就当你冒充龙首大人。还有欺负我的人道歉吗？快跪呀，山雪！龙大哥真的会杀人的。跪吧，老子也让你尝尝什么是屈辱的滋味。要我下跪，你还不配。你小子有种，那就别怪老子手黑了。小子，咱们比试一场，我要亲手拆了你这个冒牌货的骨头。你敢与大人动手，你还不够资格。要打，我陪你打。小娘们挺冲啊，老子可不会对女人手下留情。好刚猛的路子，力量与速度都属顶尖，青鸟未必能久撑。青鸟，攻其儋州，气走偏锋，气氛是3分虚。多谢大人指点。你小子有点本事。区区伎俩也敢班门弄斧，你这只手废了！青鸟，住手！你的对手现在是我。好，有胆拳脚无眼，打死了打残了，概不负责。朕和我意。陈玄，你装什么装？你刚刚不过是侥幸偷袭赢了一局，这一局你死定了。没错，龙大哥在海外从无败绩，你现在跪下来还来得及。陈玄，小心啊！你喜欢废人手，那就尝尝滋味。不要！快听说我师父马上就来了。好啊，你尽管叫来我挡着。不过现在你得回答我一个问题。现在我问你答，你身上那股奇特的能量是怎么来的？这跟你有什么关系？我说，是当时北境兵王，我师父教我的。北境兵王，身负龙族血脉，难道真是我父亲？他在哪儿？你照我说干什么？怎么，你还想跟我师父打呀？我告诉你，我师父神龙见首不见尾，不是一般人能找到的。你也叫他师父？陈玄，别着急，找一个人而已。我柳家定会倾尽全力帮你，更何况还有整个神龙殿在。既然如此，那你也没什么用。不要！我有用，我可以帮你打听师父的消息。
我可以当你的狗，饶我一命，求求你了！大人，此人或许可以留作眼线。我陈玄从不给自己留累赘，废其武功，即可送往北疆极寒矿场，永世为义。陈玄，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你能不能看在我们过去的情分面前，再给我一次机会？这个女人能做的，我也能做。白薇薇，你还要她跟你说多少次？她不喜欢，不要再纠缠。你已经晚了。绑架兵权够你们死100回了，100个巴掌一下也不能少。陈玄，你不能这么对我！哥，对不起，我错了，这都是白薇想的主意，跟我没有关系啊！陈浩浩，你别胡说八道！谢人，都是因为你，要不然我怎么会落到如此地步？我堂堂封家大少爷，竟败得如此一塌糊涂。大人，陈浩在逃跑时被路过的货车撞死了，方文杰和白薇薇趁乱挣脱不见了，是否派人追击？不必了，丧家之犬，翻不起什么浪。大人，属下护主来迟，罪该万死，恳请大人责罚。起来吧，事出突然，不怪你。现在有另一件事需要你去做，请大人吩咐。调动所有情报网，重点调查龙霸天在鄂伦岛期间所有接触者，尤其是与他师父北境之王的相关线索。我怀疑他知道我生父的下落。生父？你不是陈家亲生的？是养子，我的生父应该是拥有龙族血脉的人。我就说，拥有传奇血脉的人应当是天选之人，陈家那种基因怎么可能生得出来嘛？走，我们回家。浩哥死了，景海，我彻底待不下去了。妈的，连龙霸天都在他手里了，还能有谁能够对付得了他呀？我不服！那个柳碧璇凭什么得到一切？那些荣耀，那些偏安，明明都是属于我的。哎，我好像真有一个法子。陈玄，你怎么在这儿呀？我房间的空调突然坏了，维修要到明早。好香，今晚收留我一晚。我们都还没有结婚，这样不好吧？所以，我是你的第一个男人。那我一定会对你很温柔的。好。你待在这儿，锁好房门，我去看看。你一定要小心啊！陈贤，睡个好觉啊，大小姐。不对，这感觉不是冰雪。果然是你。冰璇呢？看见是我，你很失望。陈璇，你一直明明很喜欢我的，对不对？以前你为我赎罪的时候，眼里的爱意我都看得见。看来我的迷香还是有点用。
接下来这一夜一定会让你终身。呀，小美人，你可算是醒了。方文杰，你想干什么？快放开我！别急呀，漫漫长夜的，该咱们好好玩玩。方文杰，你疯了吗？你要是敢伤害我，陈轩绝对不会放过你的。反正老子已经走投无路了，谁在乎呀？陈轩把老子害得那么惨，我解决不掉他，我还解决不掉你吗？而且，你的那位龙首大人啊，现在说不定正在和白薇薇互扑巫山呢。你说什么？哎呀，等视频一到手，我们再对外宣布，说白薇薇早就和陈轩在一起了。到时候评论压下，他不还是得娶白薇薇？这个集团不还是我们的？你痴心妄想！你就没想，如果你的计划失败了，陈轩会怎么对付你吗？怕什么呀？我已经叫我三爷来了。我三爷他是隐士高手，这身体上同样流淌着龙族的血脉。就算是你那位龙首大人对上我三爷，他也未必能稳着胜券。现在老子就先杀了你泄愤！等等，方文杰，你想要钱，我多少都可以给你，你不要冲动。陈轩一定会来救我的。趁现在，我还可以签字，把我柳家所有的资产全部转让给你。那就让他来呀！你给我去死吧！碧雪，碧雪，陈轩，可他不可能啊！你不是应该中了迷香和白薇薇在房间吗？那香连大象都能放倒，你怎么可能挣脱？香的确不错，但你未免也太小看我了。就白薇薇那力气，想困住我？那个没有用的废物！用下三滥的迷香，还有绑架的手段，方家三少，你们祖上的脸可算是被你丢尽。放我走，要不然我现在就杀了他！让开！给我后退！大人，是否动手？别动，冰雪的安全第一。陈轩，你竟然敢阴我！立刻给我们飞往国外的专线和航班，否则我让他们立刻杀人。按他说的去准备。是。你们逃不掉的，就算是天涯海角，龙殿也能找到你们。你说他妈废话！老子要是活不了，死我也要拉他当爹辈的。没错，浩哥被你害死了，总要有人抵命，那就用柳冰霞的命。陈浩自作孽，死有余辜，执迷不悟的是你们。大人，没气了。自作孽不可活。你别过来！你别过来！三爷，三爷救命！三爷，夏留情。你是谁？我不过山野闲人，名讳不足挂齿。只是这方家小子是我三侄子，还请你饶他一命。三爷，三爷，你救我一命！三爷，你看他手背上的纹身，他应该就是传说中那位归隐山林的大夏兵王，他也是拥有龙族血脉的人。他会不会认识我爸？这人屡次冒犯，意图谋害龙首大人，岂能说饶就饶？三爷，三爷，我求求你救我一命！
三爷，我把方家剩下的所有子弹都给你，你就饶我一次吧，就一次。我曾告诫过你，做人需正直，行事要有底线。可你今日所作所为，还有半分方家子孙的骨气。算了，今日我替你求一次情，但你以后要是再不知悔改，你去亲手清理门户。谢三爷，我以后再不敢了。要我放个人可以，但是我要知道一件事：龙霸天身上的龙族血脉之力，是不是你传给他的？这人气度非凡，血脉感应竟如此熟悉亲切。不错，龙霸天是我晚年在军队里收的徒弟，这种龙族之力很是难得。整个世界现在只有我一人还能做到。只有他一个人，也就是说，他是我的父亲。我曾听父亲说过，拥有龙族血脉的人不仅自身能觉醒力量，还能以血为引，赋予他人尾脉。但唯有血脉至纯至清者，其气息与尾脉才会如此契合。龙霸天与你的气息那么相似，该不会是……难道陈玄就是三爷一直在找的儿子？三爷，咱赶紧走吧！走，快快！想走？让他们走。如果他真是我父亲，为何会与方文杰这种人为伍？又为何从不来寻我？为什么看着他，心里总觉得莫名其妙的亲切？要是小小还活着，应该有他这么大了吧？明雪，怎么了？头好晕，好热。糟了，得下药了，我给你倒出去。三爷，我求你，一定要给我做主啊！这个陈玄，他就是一个伪君子。白薇薇之前给他订过婚，而他呢，却亲手打死了他，那尸体就在那儿啊！他真的下那么重的手？看来我的确小看他了。何止啊，三爷，这个陈玄，他就是陈家收养的一个野种。现在呢，而且反过头来把这陈氏集团的财产，更是把他弟弟陈浩给逼得坐死了街头，把他养父养母给赶出了京海，现在更是生死不明啊！他陈玄就是一个白眼狼。原来如此，看来陈家要没落了。好，他还不知道陈玄就是龙首，必须给瞒住。可我如今一无所有，得借他的力翻身。三爷，现在这个陈玄手里还握着陈氏集团，这可是陈家几代人的心血呀，怎么能落在一个六亲不认的人手里边呢？只要您愿意帮我把陈氏集团交给我经营，这也算是替天行道吧。一个陈氏集团对已经是龙首的他来说算什么呀？要是哪天他发现这方爷就是他亲爹，说不定还得主动把集团给送过来。这步棋我走对了。昨天晚上是不是把你弄疼了？胡说什么呢？就知道打趣我。大人，出事了。金海市排名前3的鼎丰、万盛、宏远3大集团，在半小时前忽然发布公告，从即日起联合围剿收购陈氏集团。陈氏集团？陈伯伯他们离开以后，虽然你接手了陈氏集团，但是这几个月你一直忙于龙殿事务，陈氏集团基本处于维持状态，资产的规模也并不大啊，怎么会同时惊动这3家？是方文杰。对，单凭他现在没这个能量，看来是他背后那位方爷出手。果然是兵王，实力不容小觑。我去请求父亲出面，柳家或许可以从中斡旋。不用，这件事我来处理，你在这等我，很快回来。不，我要跟你一起去。好，
感谢各位今天愿意买我这个面子，走这一趟，这份人情方某记下了。陈家长子为夺家产，逼死亲弟，对养父母不仁，更是亲手杀害前未婚妻。他如此冷血，怎么能掌管陈氏这百年基业？我们不能坐视他将陈氏拖入深渊，更不能让他败坏京海商界的风气。方爷说的对，我早就听说这小子还是个蹲过牢的。有前科的人懂什么经营管理，纯粹就是个败类。就是，这种暴力分子能管好企业吗？说不定哪天他就把公司的资产捐跑了。陈玄，你完蛋了！放肆！你们在这儿道听途说，大放厥词，这就是所谓商业精英的做派吗？你谁啊？这里轮得到你说话吗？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你们查清楚，自打陈少入主陈氏集团以来，集团股价一直稳定，核心业务无一崩盘。请问你们哪家公司能在同等的动荡情况下做得更好？股价稳定，那不过是啃老本罢了。一个坐过牢的人，哪有什么真本事管理好企业？这位先生，你替他说话说的这么卖力，难不成是被陈玄收买了吧？各位啊，你们可能还不知道，这位那可是龙殿的大人物啊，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就向着一个外人说话，真是让人失望。不会是因为陈玄傍上了柳家，您就要颠倒是非吧？原来如此，龙殿的人居然帮着这种败类说话，这个世道真是乱了。怪不得这么卖力，原来是有利害关系啊！你们到底知不知道陈玄是什么身份？哟，这不是柳氏集团的柳大小姐吗？哟，旁边这位就是陈少。柳大小姐好眼光，这么会挑男人，不过也只是一张会哄人的脸，也难怪你能把咱们第一美人骗到手。陈玄，识相点，把这股权转让协议给我签了，拿钱走人。你们陈家现在也没什么人了，这百年企业不如交给我们，还能发扬光大。留给你，迟早赔光。这是在给你台阶下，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陈玄，我知道你一直在找自己的亲人父亲。我三爷呢，在我如亲子，只有我能说上话。这样，你把陈氏集团转让给我，我帮你们父子相认，怎么样？我父亲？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哎呀，你就别装了，陈玄，我知道你肯定查到了。我三爷左手上那个龙心印记可是独一无二的。我老实告诉你，我三爷在20多年前是故意把你给抛弃的。如果没有我引荐，你这辈子都别想认祖归宗。把集团让给我，我替你说几句好话，说不定我三爷一心软就认下你了呢。那如果我偏不乐意呢？不乐意，那我三爷的态度可就不一样了。年轻人，我劝你还是把集团交出那为好。文杰说的没错，你毕竟有过案底，又做了那么多违背人文常理的事儿，一个百年企业交到你手里，让人如何放心？你凭什么断定我不行？方爷，你有所不知，陈玄当年入狱是为了顶替他那个不成器的弟弟，白薇薇的死更是意外，是他背叛婚约在先，与陈浩勾结，设计陷害陈玄，陈玄才是受害者。柳小姐，你不必再为他狡辩了。一个来历不明的养子，行事偏激，绝非良善托付之人。柳家是清白门第，你不要因为一时情爱盲目帮助。三爷，您说的对，他们两个在这里一唱一和的，妖言惑众，赶紧把协议给签了，要不然别怪我们不客气。对，签了，快点签了。你们还敢威胁我？狂妄！你太狂妄了！方爷，
您有所不知，其实陈生他是……放肆！我三爷曾经可是大夏的宰臣，德高望重。陈玄，你如此忤逆，你眼中还有没有长辈？方文杰，分明是你在这里颠倒是非、煽风点火，想要破坏他们的关系。柳小姐，你这话什么意思？我和这位陈家少爷能有什么关系？我倒是想问问你，20几年前你抛弃过自己的孩子吗？胡说八道！我方志远怎么可能丢弃自己的亲生骨肉？当年是意外走失了，这些年我从未放弃过寻找他。你竟想拿我失散的孩儿来要挟我！告诉你，绝无可能！难道你就是我的孩子？三爷，就算他是您亲生儿子，但是他坐牢是事实，杀人也是事实啊！这陈氏集团100年的基业，绝对不能交给一个有污点的人，这是个企业的清誉啊！爸，您也觉得像我这种人注定不会有出息，成不了气候，是不是？孩子，这些年你过得好不好？好，在陈家我吃不饱穿不暖，一件破棉袄穿4季，长大了替人顶罪，在监狱里受尽欺辱，你说我能过得有多好？是爸的错，当年若不是我疏忽，你怎么会流落在外，吃尽苦头？孩子，爸对不起你。方伯伯，现在父子相认了，一切都不晚，以后的日子会慢慢好起来的。可是，孩子，文杰说的有道理，这陈氏集团牵扯太多，要不你还是把集团交给他打理吧。您不信我，您不信自己儿子的能力。孩子，陈家那样对你，能给你什么像样的教养？更何况你还进过监狱，履历上有这样的污点，后人会怎么看你？但没关系，爸带你重新开始，公司给他们，爸亲自教你，总有一天你一定会有出息的。方婆婆，您不了解情况，陈氏集团在陈玄接手之前，早已经是风雨飘摇了，是他暗中调度资金，稳住人心，才让股价没有崩盘的。他的手段和能力，你问都不问就全盘否定吗？柳小姐，你不必再替他粉饰了。方爷，柳小姐说的是真的，而且陈生还有另外一个身份。另一个身份？孩子，我不管你是什么身份，这陈氏集团你必须交出来，关乎着几万人的生存，不能毁在你手上。是吗？那不知道父亲你有没有听说过龙首大人的威名？龙首大人，那自然是立云端，翻手为云，覆手雨的绝世人物，是各方面势力都要敬畏3分的传奇。你怎么突然问这个？那如果我说我就是龙首大人，您会怎么想？你？这怎么可能？孩子，要脚踏实地，别好高骛远。陈少，你这牛吃的也太没边了。年轻人有勇气那是好事，但是冒充那位大人，想祸从口出。一群鼠目寸光的东西！我告诉你们，站在你们面前的，正是龙首大人本尊。柳小姐，这种话可不能乱说。哎呀，行了，说这么多干啥？赶紧把协议给签了，省得我们大家的时间。孩子，签字吧，听爸的。龙首大人，属下来迟。青鸟使者，那真的是龙首大人？当然，这位就是我神龙殿唯一的主人，至高无上的龙首。有神龙殿特使青鸟大人亲自认证，谁还能造假？哎呀，龙首大人，龙首大人，我等有眼无珠，不识泰山真容，罪该万死，求大人饶命！大人，我错了，大人。滚！三爷，你看，你亲吧，他是我三爷，我是你小侄啊，咱们是亲戚关系。放肆！
你还有脸和龙首大人攀亲戚？事到如今，死罪难逃。三爷，三爷救我！三爷，孩子，爸没想到你居然是龙首大人，爸错了，错得离谱。既然您从始至终都不需要一个叫陈玄的儿子，那就算了。我们走吧。孩子，爸错了。